当地时间5月9日，美国华盛顿国家大教堂以1000次鸣钟表达对该国登记在册死于新冠疫情的100万民逝者的哀悼。这是一个沉痛的日子。美国政策研究机构美国进步中心官员米亚近日谈及美国新冠死亡人数超100万时如是说，他写道：“仅仅过了7个月，美国新冠病亡者几乎翻了一番。不仅如此，还有20多万美国儿童成了疫情孤儿。目前，包括美国在内一些国家正试图与病毒共存，部分国家因放松防疫，病例数再次出现了激增。”美国传染病学专家福奇指出，疫情并没有结束，我们仍在经历一场全球大流行。当地时间5月9日，美国华盛顿国家大教堂院长兰迪·霍尔瑞斯在钟声响起前说：“今天我们国家跨过了一个新的悲剧里程碑，100万美国人死于新冠。”美国全国广播公司在报道中将这一数字形容为此前难以想象会有如此规模的损失。报道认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曾多次淡化新冠病毒的威胁，甚至在2020年2月28日的一次集会上，将新冠肺炎称之为民主党的骗局，宣称我们目前为止没有任何人死于新冠病毒。而就在一天之后，华盛顿官员就宣布当地一名新冠患者死亡。美国进步中心官员米亚5月4日在国会山报撰文称：“我记得去年9月经过华盛顿特区的国家广场时，目所能及最远的地方，小小的白旗高高飘扬，许多旗帜上写着在大流行中失去的亲人名字。当时美国至少有673484人死于新冠。”米亚写道：“仅仅7个月后，这一数字几乎翻了一番。现在美国已经有100万人死于新冠。”美国华盛顿大学医学院健康指标与评估研究所所长莫里称：“这么多人因新冠病毒死亡，这一事实令人感到震惊。”他同时警告称：“这还远未结束。”正如莫里所言，由于口罩令被取消，检测点被关闭，一系列放宽防疫限制的措施正使得美国新增病例数快速增加。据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4月30日报道，美国2周内的新增确诊病例增加了52%，住院病例上涨了14%。报道还指出，全美目前约43%的人口生活在新冠传播的高风险或重大风险区域。NBC 也在报道中指出，尽管美国最近几周的新冠死亡病例数有所下降，但每天仍有约360名美国人因此病亡。然而，在此背景下，美国政府和联邦法官还在为是否戴口罩而争论不休。由于美国公共交通系统上的强制口罩令于2022年4月18日到期，美疾控中心原本打算延长，却遭佛罗里达州联邦法官米泽勒推翻，导致美国运输安全管理局、四大航空公司、美铁纷纷取消强制口罩令。除美国外，此前已逐步放开防疫限制的国家情况也不乐观。英国政府2月开始实施与新冠共存计划，但该国疫情3月以来持续恶化，感染水平已升至历史最高。同样放宽防疫限制的德国，当地时间5月4日的新增确诊和死亡人数分别为106631人和241人。当地时间4月29日，南非卫生部长法赫拉表示，由于过去14天新增确诊持续上升，南非可能正在进入第5波疫情。针对当下的疫情形势，美国传染病学专家福奇表示，它并没有结束，我们仍在经历一场全球大流行。福奇还在一篇文章中指出，传统的群体免疫概念可能不适用于新冠病毒。他解释称，这主要是因为新冠病毒容易发生变异。2年多来，已经出现了包括德尔塔和奥密克戎在内的5种单独变种。其次，没有足够的人接种疫苗以及免疫的非持久性，也都会导致新冠病毒长期存在。而对于部分国家放宽防疫限制的做法，英国《新科学家》周刊近日刊文指出，如果2020年初每个有能力的国家都采取了清零政策，世界会怎样？无可争辩的是，全球死亡人数、长期感染者人数和经济损失都会少很多，奥密克戎或许根本没机会进化出来。文章最后感慨，当下一次出现大流行病时，各国政府应牢记清零策略。